牛十二生肖之一，排名第二。属牛的人性诚实，天生责任感强，对事多固执，但做事勤勉踏实，热心坚实。历史上属牛的名人有汉景帝刘启、李白、苏轼等等。在中国民间，因为牛耕，所以人们对牛感情渐深，把诸如憨厚、勤劳、不求回报等优秀品质附在牛身上。鲁迅就以俯首甘为孺子牛言自己。唐代诗人元稹《生春诗》记载鞭牛献门外，征途盖春蚕，说的就是迎春牛这一传统习俗。人们捏捏纸张做成牛的样子，然后在迎春牛时，大家依次向春牛磕头，拜完百姓一拥而上，将春牛弄碎，然后将抢得的春牛泥带回家撒在牛栏，寓意着把丰收的希望、幸福的憧憬以及对风调雨顺的祈求带回家。属牛的守护神是谁呢？属牛人的守护神是虚空藏菩萨。属牛的人通常以憨厚老实、勤奋努力、百折不挠、意志坚强、有进取心、能吃苦耐劳、做事谨慎小心、脚踏实地的精神特质而著称。虚空藏菩萨在藏传佛教中受到崇敬，他是三世诸佛的首席助手之一，是金刚界十六尊佛菩萨之一，具备无限的力量。虚空藏菩萨的愿力致力于普度众生，拥有赐福赐乐的能力。